不宜全自动缝切，激光一体机最高缝制速度3500转每分，采用全4伏马达控制，设备稳定性高，保证高品质缝制效果。具有底线技术功能、按长度技术和按片技术，4花样循环功能、条形码识别功能，配有大功率激光装置，切割速度快，效果好且稳定。激光切刀可实现缝制与激光切割工艺一次性完成，精准快捷。